我去那边铁塔的山那头的山，风很大，像波沙路。016，我还可以走到去028那边。这里虽然我上次走过，不过今天再走一次了。就可以看到的，然后那个蓝水坝，我之前又去上面玩，然后另外蓝水坝不止一个的，应该蛮多个。看一下哈，我记得前面还有一个蓝水坝，那到底在哪？在另外一边哪？我哥的看拢无，另外一边。